里古诗欣赏。蜀道难，李白。蜀道难，作者李白。伊有诗为何歌在？蜀道之难，难有上青天。参从结五湖，开国贺蒙前。历来数万百千岁，乃有真才同人烟。西东爱别有鸟道，可以行绝五里颠。地平山水总如数，然后天体实战上高连。上有绿梁绘日之高标，下有长坡历节之汇川。丰富智慧尚不得报，温柔欲度秋攀岩。青梅可关关，碧波纠结应岩峦。问心历尽两叶色，以手呼应做中叹。问君西游何时还？归途苍岩不可攀。但见飞鸟何多目，雄贵出墙照人间。又闻子规啼夜月，秋空山。蜀道之难，难有上青天。使人停处钓珠岩，连峰苦天不应测。高翔倒挂倚绝壁，飞湍瀑流争船海。平崖转石万福来，奇险也如此。假拟远道之人，不为何来哉？建国经营而才艺，一夫当关万夫落开。所修学贵亲，化为龙虎财。雕鼻明火，色鼻中邪。无牙吮血，杀人如麻。今生虽运乐，不如做还家。蜀道之难，难有上青天。七星西望中诸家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